大家好，我是荣哥哥。在第五人格当中，有两大监管者具有争议性，杰克和雕刻家，他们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呢？想要了解更多，记得先点关注哦。第五人格老玩家都知道，第五人格许多监管者原本是好人，比如憨厚老实的厂长，比如善良的鹿头，比如最忠义的树傻之魂，他们原本都是好人。厂长被律师欺骗，鹿头被偷猎者迫害，树傻之魂惩恶扬善却遭遇不公，这些变故迫使他们从好人变成了监管者。当然也并不是每个监管者都是好人，杰克和雕刻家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就很难界定，因为杰克和雕刻家都有一个共同特点，他们在成为监管者之前并没有遭遇到外界的迫害。变成监管者主要是和他们自己的人格分裂问题有关。看过杰克任务推演的小伙伴们都知道，杰克有双重人格，坏孩子的人格逐渐压制了好孩子的人格，所以杰克才变成了开膛手杀手。杰克变成监管者主要是和他的人格分裂有关。雕刻家原本是个普通的女生，她的人格变化来自于一次庄园之旅。从庄园返回后，她的艺术灵感爆棚，然而也患上了精神疾病，常对雕像自言自语，导致她的父亲将雕像摔下楼。令人意外的是，雕刻家跟随雕像一起跳楼，这才变成了轮椅姐姐。被送入精神病院后，她又因不知名的原因再次黑化，导致照顾她的护工离奇失踪。她的房间里多出了一个完美的人形雕像，雕刻家也被怀疑把护工做成了雕像。所以雕刻家和杰克变成监管者并不是受到迫害，而是自身的人格分裂问题导致他们黑化，所以这就很难界定两个有精神疾病的监管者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了。想了解更多精彩内容，记得关注点赞，并在评论区给龙哥哥留言，龙哥哥会翻到你哦。